沈师傅，车子的机舱盖部位老有异响，是怎么回事啊？大家好，我是新车坊小沈。今天有一位老捷达车主说他的底盘有异响，尤其是走那种颠簸路况时候有异响。我们来看一下是哪里发出的异响。下面用到的工具有风炮22的套筒一个，锤子一把，铁棍一个，内流环扳手一套。我们打开这个盖子，看到这个减震器顶角这个缝隙有明显的增大，而且这个减震器托盘有点歪。好，左右晃一下轮胎，好，上下晃一下，都没有间隙，把轮胎往上抬一下试试。好，找到原因了，就是减震器顶角坏了，明显的晃动。这就是新的减震器顶角，这个旧的减震器顶角在这个盖子的下面。下面我来给大家拆一下，让大家看看。先把顶角的盖子拿掉，我们从下边拿出来这个旧的减震器顶角。好，我们转了一下这个减震器顶角，它的轴承不坏，就是减震器顶角压塌了。我们只是把这个减震器顶角拿下来就行了。看，这个顶角是旧的，里边的芯都已经顶出来了，然后再看它的厚度，这个已经明显的把它给压薄了。我们把新的安装上去。好，我们用内流角扳手把减震器这个芯儿放到正中间，现在开始往下落车，尽量的把胶套放在中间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这个胶套刚好跟这个上边这个轮穴冲齐它就行了。现在我们把盖子放上去。现在这个缝隙明显的恢复正常，跟刚才那种漏那么大缝子相差太多。下面我们来更换第二个减震器顶角。为了让大家更清楚的看到这个顶角在什么位置，我们把整个减震器都卸下来了。这个顶角就是在减震器的最顶端，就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已经坏了。我们现在换上新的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安装了。现在这个减震器顶角已经安装好了，我们再换一下轮子试试。好，间隙已经完全消失了。更换完减震器顶角以后，颠簸路况测试异响消失。本节目到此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和建议，在屏幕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